胖胖虎，贝贝跟嗨，朋友们，这里是鲨鱼宝宝的医院。如果你生病了，我们会让你恢复健康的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努力，帮助一些生病的朋友好起来吧。啊！看来有些朋友们已经到了。哇！啊，是猎食者朋友们，我有点害怕，但是他们看起来都很需要帮助。大家，请跟我进来医院吧。第一位病人，狮子，请进来吧。你哪里受伤了？请告诉我。我和老虎打架受伤了。哦。你的头上有个大伤口。哦哦，痛痛，好痛啊！朋友们，你们今天也会帮助我和护士吗？天哪，我帅气迷人的脸和鬃毛都被弄乱了。等我们处理好了伤口，你很快就会恢复的。让我们先擦一擦你的脸。你的脸现在很干净了。耶、yeah, 真是帅气极了。我们来看看伤口的情况吧。啊，放大镜和药膏在哪里？是这个吗？真好吃。哦，这不是放大镜，这是点心。好痛！太棒了，伤口快要处理好了。我们需要贴上 OK 绷，防止细菌再次入侵。好，你不会再痛了。帅狮子，嘟噜噜嘟噜，现在你。嘟噜噜嘟噜，倒好了。嘟噜噜嘟噜，治疗完成。呜呼！谢谢你帮我治疗，现在我要去玩耍了。真高兴你已经好了，以后不要再和朋友打架，要和平相处哦。你哪里受伤了？请告诉我。我在捕鱼时尾巴受伤了。你的尾巴被食人鱼咬了。哎呀哎呀，我的尾巴好痛啊！看起来真的很痛。别担心，我们会治好你的。首先，我们得摆脱可怕的食人鱼。我们该怎么做呢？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坚持住，护士很快就会处理好的。一、二、三，搞定了！做得好，朋友们，我们去除了所有的食人鱼。让我们帮伤口擦点药，消灭细菌。好，我们有两种药可以用，应该选哪一个呢？好吧，我们选择第二支。
这是什么？请快点帮我治疗。哦不，这不是药膏，而是颜料。对不起，我马上就帮你擦药。啊，好痛哦！很刺痛，对吧？很快就会好的。我们需要用绷带包扎伤口，这样它才不会恶化。应该用什么颜色的绷带呢？好的，我们来试试紫色的。哇，朋友们，多亏了你们，猎豹现在好多了。猎豹嘟噜噜嘟噜，现在你嘟噜噜嘟噜好多了，嘟噜噜嘟噜，治疗完成。我美丽的尾巴回来了，医生、护士和朋友们，非常感谢你们。你哪里受伤了？请告诉我。我脚底下的伤口很痛。脚好痛啊！那一定很痛，我们马上就来帮你治疗。我们要先把刺拔出来。朋友们，我们轻轻小心地把刺拔出来。刺扎得很深。哦，再用力一点，朋友们，就是这样，做得很好。哦，好痛！全都拔出来了，虽然很痛，但你做得很好。接下来，我们来擦点药膏。我们消灭了所有的细菌。护士，你太厉害了！擦上药膏，你的伤口应该很快就会好了。快完成了，现在只需要缠上绷带。你的治疗完成了，很快就会好起来的。太好了，大熊又恢复笑容了。大熊嘟噜噜嘟噜，现在你嘟噜噜嘟噜不痛了，嘟噜噜嘟噜，治疗完成。以后走路时要小心，别忘了检查街道。朋友们，你们要保持健康和强壮。谢谢你，医生和护士。朋友们，多亏了你们，生病的朋友们才能好起来。下次再一起帮助他们吧，拜拜。嗨，朋友们，使用拼缝 Plus 一起享用各种游戏活动吧，立即免费体验。